如素香，如掌，觉得开心。祝大家新年好，猪年行大运，诸事吉利。2019年2月5日分享于网络 FB， 如素香觉。祝大家新年好，猪年行大运，诸事吉利。2019年2月5日分享于网络 FB， 如素香觉得开心。2019年。